川恨天高女星红毯作妖记，第一位迪丽热巴。迪丽热巴在出席某红毯的时候，身穿蓝色丝绒长裙，脚踩恨天高的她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，还好她稳住了，让众人都为她捏了一把汗。第二位关晓彤，关晓彤在出席红毯的时候，为了能够衬托自己的大长腿，脚上也是踩了一双恨天高，但由于高跟鞋太高了，关晓彤走起路来还摇摇晃晃的，最后只能全程扶着墙壁来走路。第三位杨幂，杨幂在出席星光大赏红毯时，为了显得自己腿长，杨幂穿了一双恨天高，脚都憋成90度了，也不怕崴脚，为了凹造型也太拼了吧。第四位柳岩，柳岩在出席某盛典红毯时，脚踩恨天高的她在走下红毯的时候，突然一下子双膝跪地，狠狠地摔倒在地，这时她赶紧捂住胸口避免走光，也瞬间成为了全场焦点。第五位周冬雨，周冬雨在出席某红毯的时候，为了让自己的个子显高点，脚上穿了一双恨天高，但尴尬的是走着走着鞋子突然掉了，周冬雨直接笑着把鞋子捡了起来，好像什么也没发生的样子。第六位景柯，景柯在外国出席红毯的时候，脚踩恨天高的她一下子就崴了脚，当场就摔倒了，最尴尬的是还从身上掉出来一个吸奶器，当场的记者朋友们都傻眼了。